你再次呼召拒绝你的子民。主，你说凡两三人奉你的名，你就与他们同在。愿你圣灵浇灌在我们当中，祷告祈求奉靠耶稣基督的名，阿门。我们刚开始在领敬拜的时候我们大概台下大概4、5个有没有4、5个？还是3个？就让我回想到我跟志培牧师在深科牧会有一年大年初一的时候，那我们坚持要做礼拜。那我们平常礼拜就大概20几个。大年初一的时候我们要做礼拜，我们就一家人我诗会，然后兼领唱志培牧师讲到子琴弹吉他，弹贝尔弹贝斯子瑜钢琴然后子爱奉献，阿嬷招待那我们不晓得那天会有多少人来。感谢主，那天来了12个使徒一起参与礼拜，有很多是大年初一嘛，到深坑是一个游览的地方，他就说我来这边玩，想说先做完礼拜再来玩每一次的礼拜，不管多少人，上帝都与我们同在。我想那天的信息，对那几个弟兄姐妹，我们会感到，如果是我们今天去礼拜，然后礼拜堂门没开，哇，那真的是比什么都还挫折感谢主那个牧师转过来之后，人变多了好，我们讲今天讲的是上帝的选民。当我们在看整个，我们看了新眼光读经再走，我们现在来到生命记。我们知道生命记是在重复之前摩西对以色列百姓第一代，他现在跟第2代人来传讲。当摩西带领以色列的人从埃及过红海、西乃山旷野，一路来到上帝所应许给他们的流奶与蜜之地的对面。我们如果有在看圣经，老实说，以色列人这一条路走得并不轻松，他们打了很多的仗，也死伤了不少的人，甚至连最后第1代的以色列百姓全部除了2个人之外，都没办法进迦南地。如今摩西在约旦河边如果大家这一辈子把时间空出来，不要老是去日本、欧洲玩，一次如果真的那个人数满的话，我跟志文是可以带队，我们去一趟以色列。到了以色列之后，你整个圣经的东西你会浮起来当你看到约旦河边，看着迦南美地，这个时候的新一代的以色列百姓，他们一定从小就听长辈们期盼到迦南美地，他们一定非常欢喜。可是呢，他们心里还是有一点害怕。我们从圣经里面我们知道，耶稣亚是要带领他们过约旦河进入迦南美地。摩西鼓励耶稣亚说：“你当刚强壮胆。”代表耶稣亚也很担心、很害怕。对约旦河对岸的生活，就是上帝所应许的地方。我们说实在话对一个未知的一个环境要你去生活，刚开始听说美国不错，现在叫你去美国自己一个人生活，第一个你也会很害怕。哪知道说迦南美地会不会比现在在旷野更差？摩西对上帝应许的土地，他有极大的信心，他知道那是上帝要给以色列人好的土地。但是摩西内心也担心、害怕的是什么？害怕新一代的以色列百姓进到迦南地之后，受他们的引诱，以至于他们失去了判断能力。所以，我们可以在《申命记》里面看到摩西不厌其烦的再三的吩咐他们。想到30年前我从金门来到台湾的时候，我的爸妈就再三，从还没有要来之前的1个月就再三跟我讲，到了台湾你要小心，为什么？那边坏人很多你要注意安全，要吃要什么，钱要摆哪里钱要摆3个地方老实说，30年前的台湾还是很乱再三，他很再三。我们从《申命记》第7章第1节到第5节如果有跟着新眼光读就知道，那大概的意思就是，上帝应许到迦南地里面有7
7个大的国家，上帝会直接把他们打败，交付给以色列百姓。但是摩西交代他们，当上帝把这些大国交给你们的时候，你们要全部把他们消灭。你们不能跟他们立定任何的约定，也不要怜悯他们，甚至不能怎么样跟他们结婚。看到他们的偶像，你一定要把他们砍掉。摩西讲这么多的意思，就是说，绝对不能跟他们有任何的关联。还有叫做砍花，哇，那个哦，我们有常煮东西，那个切那个什么蟹那个啊，那叫什么？哎，对，那种跟怎么样，就不能有任何的关系啊，不能有任何关系。但果然事情还是发生了。当耶稣亚带领这新一代的以色列人从约旦河进入迦南美地的时候，迦南美地的一切景象，哇，就像传到那时候牧师来到台湾的时候，哇，整个眼睛就开了。第一个过马路我就不会过了，红绿灯，因为我在金门没有看过红绿灯啊。那听说台湾有个麦当劳在民生东路啊，那时候还想要去看，就好像刘姥姥进入大观园一样，他们从旷野到迦南美地，其实就是这样子，太吸引人了。他们没办法持守摩西对他们的交代，按上帝的生活的规定来生活。他们陷入生命的网罗，他们受当地世俗文化以及那边的神明的影响，他们开始同流合污。他们呢，懒奏会，还有叫做懒奏会，同流合污，以至于他们渐渐忘记他们上帝显明的身份。我不晓得大家对上帝显明或者基督徒的身份，你的有感程度到几分？1到10，好不好？1到10，哦，你就比啊，不要看别人啊。你觉得你对于你基督徒这个身份，日日夜夜在你心里面，你的有感的程度到几分啊？1、2、3，哎，每个人都不一样的情况下，牧师要准备一个道具哦，让你们更有感啊，不是要背魔术哦。这个是一杯清水，就是如同上帝的血，让大家有感。可是当你跟迦南人懒奏会的时候，还有那个嘛，就是这样子。那你不知道你到底是上帝的选民还是外邦的，看不出来。世俗文化的价值观影响不止在那当时，世俗文化的影响在每一个时代都造成很大的杀伤力，在全球。如今受世俗文化影响的台湾，人心的骄傲、内心的欲望跟贪婪越来越大，传统的伦理道德受到很大的冲撞，我们教会也受到很大的影响。尤其科技网络的进步，外在物质五花八门，非常的吸引人。我们旁边就有一个星光三月，你本来没有想要买东西，你就去逛，到了卖场之后，你看到那个东西，那个气氛，不由自主啊，你钱就掏出来了，就买，那个气氛会吸引我们。如今我们受的影响程度，绝对不会像当初新一代以色列人从旷野进入迦南地一样。渐渐有人没办法专一在教会里面敬拜上帝，不止待在教会，渐渐在任何时间没办法专一敬拜上帝。还有叫做相他小打相准，就一只脚，一个人2只脚各踏一条船。想在教会，又想在社会，一心两用，活得真是辛苦啊！刚刚我看到有人比有人比10啊，基督徒的有感有人比10，有人比6啊，我是没有看到比2了。如果比2的话，你会很辛苦，你会很辛苦，以至于甚至有人离开了教会，忘记了他是上帝选民的一个身份。根据长老教会总会2016
会目前在整个台湾有1265间教会，平地的教会746间，原住民的教会有519间。你知道，我们如果一起聚会的话，我们常在看到很多教派都说他的人哇，1000个人、2000个人。你知道我们如果在同一间长老教会在同一间聚会有多少人吗？我们有26万的陪餐信徒啊，26万。台湾应该没有找到一个地方可以同时容纳26万。我们的教会遍布全台湾每一个角落，不管都市、乡村，这是我们金门、澎湖、离岛、兰屿，这是我们长老教会的一个骄傲。长老教会其实可以说是台湾，我们是属于长子的部分。这是我们信仰前辈共同努力的成果。也是我们成为上帝儿女的一个骄傲。但是如今根据2016年统计，我们现在每一个主日做礼拜的人数不到1半，只有118147人。也就是说，不管是平地的教会还是原住民的教会，都一样碰到一个问题：有1半的会友不见了，离开教会。没有人知道他们去哪里。有的信徒说，他们不见了，那是因为我们长老教会很多人玩教会政治，教会内常常分党结派，彼此伤害，教会里面没有爱心，以至于有人不得已离开教会，甚至有人说是我们长老教会已经落伍，跟不上时代。我们守的传统，我们守的语言的部分，以至于中生代甚至年轻人都跑到外教派的教会，这些都有可能。但是如果我们用这样的一个结果去推断，假设这样的原因，我觉得没办法看到整个事情的一个全貌。当台湾经济起飞进步的年代，我们教会内渐渐受到影响。尤其是这30年，罗马不是一天造成的，受世俗文化的影响，我们也如那群进入迦南地新一代的以色列人一样，受到很大的影响，渐渐轻看上帝选民的身份。当我们轻看上帝选民的身份，当我们有感对于基督徒的有感的程度越来越低的时候，上帝的教会就渐渐不再是教会，教会就会变成好像是社会，甚至常常讲俱乐部，或者是财团法人，因为这些是以人为中心，那教会会乱也是正常的。当人骄傲，当人轻看基督徒的身份，当基督徒轻看基督徒的身份的时候，来教会，上帝又不是他唯一要敬拜的中心。我记得我前几年刚到教会的时候，坐到一个我很敬重的长老的旁边，礼拜开始了，就很多人姗姗来迟，他就跟我说，那个人是来交朋友的，那个人来教是交朋友的。很多的原因也可能有人是因为习惯，从小我是基督徒，我来教会，或者是什么原因来教会，以至于我们在主日礼拜，我们开心我们就来，我们想到就来，我们今天太累有事我们就不来，甚至我们知道我们今天这些孩子们说，牧师真的不肯苛责他们，说有什么断考不来教会，平常不读书，断考礼拜天早上读书。牧师真的很不能苛责。我们用任何的理由，我们可以不来教会。昨天刚出差回来，太累了。我讲一个真实的见证。我们在深坑牧会的时候，一个很爱我们那个长老，我之前讲过，他就是上帝感动他了，他每一个礼拜奉献1万块，这个长老。有一次主日礼拜，我看他来，他从来没有，那天他睡翻了。睡翻了。后来我们关心他是不是生病或怎么样，他说他刚出差，国外出差下飞机，他
对他自己的基督徒的身份，他的有感到这种程度。我想他的，你刚回来嘛，出差回来嘛，我在这里休息正常嘛。牧师，我刚出差回来，我很辛苦哈。这礼拜天跟我参加，好。让我非常的一个感动。所以在看到我们今天我们长老教26万的信徒，剩下11万多的人在做礼拜，我们就不足为奇了。我们一起来读今天的经文第6节到第8节，来读一下。平常我们很少大声读经文，好不好？那个后面的让我们可以听到。我们读第6节到第8节，请。因为你归耶和华，上帝为圣洁你，耶和华你上帝从地上的万民中拣选你，特作自己的子民。耶和华专爱你们，拣选你们，并非因你们的人数多与便宜。原来你们的人数在万民中是最少的，只因耶和华爱你们，又要守他向你们列祖所起的事，就用大能的手领你们出来，从为奴之家救赎你们脱离埃及法老的手。在这段经文当中，有一个特别的重点，就是我们今天在敬拜时唱的第一首歌，叫做《拣选》。耶和华在万民当中拣选了我们。拣选这2个字，在一般日常生活当中，好像比较少用到拣选，比较多是呢，捡东西。比如你如果有煮饭，在洗米的时候，洗米当中，如果看到不好或者是石头，你把它捡起来，捡东西，把这个米捡起来丢掉。或者在洗菜的时候，不好的、烂掉的，你会怎么样？捡起来怎样？丢掉。但经文说，耶和华上帝在万民当中，居然拣选了你，拣选了我们。以色列百姓在万族的当中，他们是一个最小的一个民族，最让人家看不起，当人家奴隶的一个国家。这就打破我们一般社会上的一个价值，因为任何的活动需要组织。可能我们教会刚刚在讲，我们组织改变了，你可能想说啊，我能力不够，我没办法到哪一步。这是外面的法则，就是拣最好的，拣选最好的，而且是拣精英中的精英，叫做特种部队。公司也是一样，要实行一个什么一个任务，拣最好的。拣选另外一个意思就是分开。上帝在万百姓中拣选以色列百姓，不是将他们丢掉，而是将他们跟另外那些人分开，特别将它归给耶和华自己。以色列的生命就跟上帝连在一起。弟兄姐妹，我们已经被拣选，我们是归耶和华，我们跟他连在一起。在上帝的眼中，他看我们每一个人都是宝贝。如今以色列已经成为上帝的选民，这特别的身份，跟迦南地其他的民族是不一样的。摩西在以色列人要进入迦南地之前，帮助所有的以色列人对他们的身份，也是对他们的角色，重新帮他们下一个定义。第一，要知道他们是谁，非常重要。你到底是谁？因为迦南地有很多外邦的一个神明，就像我们现在在台湾的神明太多了，你知道有10个以上的神明。第一个要让他们知道他们自己是谁，因为他们是上帝的选民，上帝独独挑选他们是一群受拣选、特别分别出来，要做上帝特别的器皿。他们要单单的服侍上帝，而且要成为其他民族的祝福，成为外邦人的光。第二，摩西要再一次让他们认识他们所敬拜的神是什么神。我刚刚讲了，很多人也在教会，心思也在社会，但他敬拜的是什么？他来交朋友。我们敬拜的什么神？我们一定要搞清楚。让他们要让他们知道，摩西让他们知道，你们敬拜的是一个耶和华上帝，
他是大有权人，是曾经领他们的长辈出埃及的上帝，去信实的上帝，去允许他们会进迦南美地那个上帝，爱他们，永远不会对他们变心的一个上帝。其他的神明是不一样的。我不晓得是他变心还是我变心。牧师之前在拜拜的时候，这一尊拜没有用，好，我就拜另外一个，一直拜。我们知道，虽然最后以色列人入迦南地以后，受到其他迦南的文化、神明的引诱，他们对上帝变心，但是上帝爱世间人的心永远不会改变。2000年前，将他的独生子耶稣基督钉在十字架上，流宝血洗净我们世间人的罪。耶稣基督的死担当我们众人的罪，让愿意相信他的人重新有机会再次跟上帝相遇，成为上帝宝贵的儿女。感谢主，我们在座的各位弟兄姐妹，你们都是上帝宝贵的儿女。因为耶稣基督的救赎，我们这个才在台湾2300万人当中蒙拣选，这是非常宝贵的。我们不要轻看自己的身份，让自己上帝选民、基督的选民成为这样那么污秽。各位弟兄姐妹，在现今世俗文化底下，基督徒是非常大的一个挑战。我觉得是任何个世纪，现在的世纪挑战是最大的。如今我们已经活在迦南美地，充满诱惑的一个地方。虽然在日常生活当中，我们有许多的一个挑战。我知道很多弟兄姐妹，他们的身心灵遭受很大的一个病痛的一个折磨，家庭、亲子的关系、升学、工作艰难压力。但当我们不轻看我们上帝的选民的身份，当我们靠着我们这个基督徒的身份，当我们靠着基督，我们就有力量，足够的力量来面对前面的挑战，我们才能够尽忠来服侍上帝，一生为他来打拼。我们以至于能够经历到今天所写的，今天在第9节所写的一个应许。我们一起大声慢慢读第9节。所以你要知道耶和华你的上帝，他是上帝，是信实的上帝，向爱他、守他诫命的人守约，施慈爱，直到现在。主耶稣对爱他、守他诫命的人施恩到千代，到一辈子，以至于我们如今可以在生命的当中，在教会的服事当中，越服事越甘甜啊。有的人是越服事越不开心，但是为什么有的人越服事越甘甜？我们教会有好多弟兄姐妹，他们越服事是越甘甜的，以至于我们也可以在我们的生命当中，在工作当中，我们不断可以享受那真正从天来的满足跟平安。我们一起祷告。天父上帝，我们满心感谢赞美你，在万人当中，你拣选我们成为你的儿女，成为选民，成为基督徒的身份。祝你对我们每一个人，在我们生命当中是有一个计划，你要我们成为万民的祝福，成为我们在生活当中的光。主帮助我们弟兄姐妹，常常持守你拣选我们这个难得的一个身份。祷告祈求，奉靠耶稣的名求，阿门。